每一次呢不要跳这么大的步伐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接下来啊，我们导入这个概念啊，就是我们下一个步伐呢，我们原本算是这样，可是每次它都会只是接近到最后一个 case， 这样子很不 make sense 啊，所以我们导入那个学习率。假设我们那个学习率是 0.5 啊，我们按照这个同样的故事去跑看看。好，那又回来啊、哦，又回来这个第一个 case 哈、哦，又回来第一个 case 哈、哦，这个第一个 case 的话，重新学习哈、哦，学习一，啊、哦，刚才那个学习是基本的嘛，现在我们导入有这个 learning rate 的这个学习哈、哦，好，那已知什么？我们刚开始是 0.25 嘛，哈，所以随机。选一个 A 选 0.25， 好，所以这时候的 Y 是多少啊？然后我们的期望值多少？ 1.1 嘛，本来是 1.0 嘛，哈、啊，把它调整成 1.1， 好，这时候的 Y 呢，计算出来的结果就是 0.25 乘以 3.0 等于 0.7， 哈、啊，同样的哈，这个 error 是等于 1.1 减掉 0.7 等于0.35， 这是跟刚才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时候的 delta A 呢就变了， delta A 像前面要带一个 L， 然后1除以 X， 对不对？一跟 X 是怎么来的？我们刚才已经讲得很详细了，这个你要知道，这个毫无疑虑啊，叫做什么？毫无悬念的啊，这个 delta A 就是这样的啊。好，那这个这样子的结果我们也可以算出来哈， L 是 0.5 嘛。0.5 乘以上面是 0.35， 下面是 3.0， 这样计算出来的结果是 0.0583。 好，这个 delta A 算好之后要去更新哈，要去更新这个 delta A 哈，所以我们去 update 它哈， A 呢就等于 A 加 delta A等于原本的 0.25 加上 0.0583 等于 0.3083。 好，因为我们要回去修正它，让它打出第二条线哈。好，所以这时候呢，这时候可以得到那个 Y 啊，就等于A， 现在的 A 是这样子哈，0.3083乘以现在的 X 是多少？ 3.0 是等于0.9250。哎，第一条线哈，原本打在这里，对不对？这个是要擦掉喽。第一次呢，我们是打这个，打这里对不对？0.025啊，结果是，你用你这个方法打出来的结果呢，是0.9250，这个还比我们的期望值还小哎、欸，我们期望值是要1.1哎、欸，这有没有关系？也就是说，第二次我们打的时候。我们上次打的话是超过它，对不对？上次用那个旧的方法，现在我们用新的导入学习力，学习力一半，好啊，就慢慢跨，结果没有跨过去，这样子有没有分类成功？有吗？没有啊，我们希望这一刀，这个是在这一刀是最好是从的中间呢，这样子没有分类成功，对不对？这时候的这个叫做。这时候这个 Y 是等于0.3083 零克斯，哎不对，是这一条啊，这一条呢
还没有分类成功哈、哦，但是没有关系哦，只要它有往正确的方向移动就好，因为这才刚刚开始啊，刚刚开始哈、哦，它错没有关系哈、哦。比如说我们之前讲那个模拟退魔法有没有？模拟退魔法有一个爬山的过程，有时候我们要接受那个比较差的值，让它能够越过这个山头哈、哦，达到。能够找到最真正的权益最佳型，有时候我们要允许他比较差的只要接受，比较差的只要接受，还记得吗？哦、我们在选模拟退魔法的时候有这个嘛？基因演算法也有这个概念啊，比较差的基因就要全部删掉吗？没有，他还要再掷一个骰子，看他要不要留着，对不对？让他以后演化会演化更好，就是越过这个 minimum， 越过这个 local minimum。Local optimum 要达到这个 global optimum， 这个意思好像没有这个味道哈。虽然这次没有成功啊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按照这个节奏去走啊，最后一定会成功。我们希望，我们原本是希望它这次切就切过去了嘛，切两边，结果没有切啊，没有电池，这样，去帮我拿四颗电池，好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就你说老师没有关系，所以我们继续去修正哦，啊，继续去往第二个例子去学习，啊，第二个例子去学习哦。好，它会不会比刚才那个还好啊？啊，这边我要擦掉了，这个 case 哈、啊，用新的方法加上学习力的结果是这样，我擦掉哈、啊，那就是选下一个 case 喽。3083嘛，就是这条线的斜率嘛。啊、哦，那我们希望的期望值是多少呢？3.0比3.0矮一点是多少？2.9。所有的演算方式都跟第一个一样，只是差一个学习率哈、哦。好，谢谢。所有的演算方式，你看一下啊、哦、，y 等于。y， 我们的计算的结果是这样哈、哦、，y 等于0.3083乘以1.0，好、哦，是等于0.3083，好，所以这个 error 呢是等于2.9减掉0.3083等于2.5917，好，所以 delta a。等于原本是一除以 x 哈，现在前面再加上一个 l， 等于0.5乘以2.5917除以 x 1.0等于1.2958，这是 delta a 啊。那、啊、所以呢，要去更新，要去 update 那个 a 等于 a 加 delta a 嘛，等于原本的，这是 delta a 原本的 a 是多少？0.3083，啊，0.3083加上后面的这个 delta a 是1.2958，的结果是。1.6042，这个后面是一啊，啊，但是它后面它是写二，那就写二吧，没关系啊，它可能有少数点进位啊，所以现在 A 是这样子哦，那第二次呢，你就把它画起来哈、啊，那条线哈、啊、叫 y 等于
1.6042 x 一点多哈、哦，1:1的话是一嘛，对不对？1.6的话是差不多是这样，这个叫 y 等于1.6042 x， 这个是 y 等于0.3083 x， 这叫做第一次特点，第一次这个调，这是第二次哈，第二次修正调，第二个 case 的调整。那刚才没有学习力的时候，我们是怎么样？刚才没有学习力的时候，我们是打到这边，打到底哎，因为打到 2.9， 对不对？没有学习力的时候是这样。刚才那个例子啊，是最接近最后一个 case， 是叫做 y 等于。
五次方加什么呢？这是我们的目标函数 f of x y z 三个决策变数，可以得到又大了。这个是大的是 x， 好吃是 y， 便宜是 z。好，你发展一种演算法啊，做出来之后，我们的牛肉面是基因演算法算出来，又大碗又好吃又便宜的牛肉面，啊，很酷吧哈？所以这些变数之间哈，不会说这么好跟你讲好的啊，这个就叫怎么办？就是多目标函数的规划嘛啊，有这个目标，这个目标，还有这个目标，三个都要。三个都要，通常真实的世界里面他们会互相牵制的啊。不过没有关系哦，他们还可以找到一个平衡的点嘛。啊，比如说我们刚才不是讲那个函数的关系吗？啊，这个如果它是线性的话啊，还是可以把它画出来的。啊，就是它跟它之间的力量多少啊？它跟它之间的力量多少？它跟它之间的力量多少？那个力量影响力可能不一样啊。那影响力不一样就是。会变成我们以后的权重啊，多目标函数规划，或者是说